只有当我们打开这个 AC 开关，这个空调的压缩机才是真正意义上的在工作，这个离合器就接通了。其实我们车上的空调系统里面也有一个离合器，这个离合器它是装着我们压缩机皮带轮这一个位置的。我们可以看到，发动机启动的时候，它会有一根皮带去带动这个压缩机的皮带轮去运转。这时候你们不要以为这个压缩机它就工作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压缩机的这个外面的这个盘子它是没有运转的。这种情况就是我们压缩机没有启动。我们想要压缩机启动，只有当我们把这个空调的 AC 开关打开以后，这时候我们的这个空调的电磁离合器才会产生一个磁场，才会吸着这个压盘去运转。这时候我们的压缩机才是真正意义上的在工作。这个压缩机的这个离合器，它不像手动变速箱那一个需要用脚踩的那个离合器，那一个离合器它是通过弹簧来连接动力的，也不像 AT 或者 CVT 变速箱里面的那种离合器，那一种离合器是通过液压活塞的一个推力来连接动力的，而这个压缩机它是通过一个电磁线圈产生的一个磁场来传递动力的。现在我们把这个电动机停下来了，然后我们来做一个测试。当我们没有按下这个 AC 开关的时候，也就是说这根线是处于断开的一个状态。这时候我们的这个压缩机皮带轮它是没有任何磁场的，这个螺丝刀它是吸不住的。然后我们把这个 AC 开关把它打开，按下去，也就是把这一根线直接把它接通。这时候我们再把这个螺丝刀放上去以后，你们就会发现它这个螺丝刀直接吸上去了。能够吸上去的原因是因为这个离合器里面它是有一组电磁线圈的。当我们把这一组电磁线圈的电源接通以后，它在这个里面就会产生一个很强的磁场。这个磁场它就可以吸住我们压缩机前面的这一个大铁盘。当这个大铁盘在电磁线圈的一个磁力的一个影响下，它就会往里面靠。往里面靠的时候，它就可以紧紧的把这个皮带盘和这个大铁盘吸到一起。这时候它就可以起到一个传递动力的一个作用了。当我们把这个电磁线圈的线断开以后，我们会发现这个位置是有一条缝隙的，也就是我们的这个皮带轮是转皮带轮的，然后这个大铁盘它是不会跟着一起转的，必须要把这个电磁线圈接通以后产生了磁场，它才会跟着一起转。所以这种离合器我们叫它电磁离合器。如果你们的车空调不制冷的原因是因为空调压缩机的这个离合器没有工作导致的，那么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只需要去测量一下这个电磁线圈的这一根线就可以了。在测量的时候只需要去找一个有功率的灯泡，然后一头大铁，然后另外一头来测量一下这个插头的这根线。如果发现这一个位置来电了，那么说明就是电磁离合器的线圈里面的线断掉导致的。要是这个电磁离合器的线圈断掉了，我们是可以单独维修的。我们现在就来看看我是怎么来拆装这个离合器的。首先我们要把这个压缩机的离合器前面的这一颗螺帽要把它拆掉，然后就可以把这个离合器前面的这一块压板把它拿出来了。如果是更换压缩机的离合器，那么这个调整的垫片一定要留好，不然的话我们装上去以后，这个压缩机是不能正常工作的。这个皮带轮的外面它是有一个这样的卡簧的，我们需要把这个卡簧把它拿掉。把这个卡簧拿掉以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皮带盘从压缩机上面取下来了。这个皮带盘里面是有一个轴承的，如果我们的车没有开空调的时候，这个压缩机都有响声的话，那么就是这一个轴承损坏导致的。皮带盘拿了以后，这个里面还有一个卡簧，我们需要把它拿掉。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离合器的电磁线圈可以拿出来了。如果我们的车压缩机损坏的原因是离合器损坏了，那么我们只需要把这3个配件全部把它换掉，就可以把这个问题处理好。